真的只收到三个钱？是三个。萧大人，真的只给你三个？只给了三个？嗯，我信你。 我信你，我最后问你，萧大人只给了你三个钱，对吗？是三个钱。 这么说，那是萧大人做事情言而无信。大哥，你还是不信我？你认为是我把那钱吃了？走吧，走吧，走啊！ 我早知道是这样。记着，无论在任何时候，你也要咬着牙说你只拿到三个钱，懂吗？大哥，我，季哥，不好了，要出大事啊！ 什么事儿？那曹大姐和人家打起来了，要出人命了。这个骚娘们！你给我站住！你站住！你干嘛呀？站住！你先说着。谁让你下回来再便宜你？谁让你再说？老娘公务在身。哎，站住！干嘛呀？干什么？站开！
我说好了，先赊着，下回来再给。什么脏话，我认识你吗？你下不来再给。我凭什么吃饭不给钱啊？我这回没带钱，说好了赊着，下回来再给。谁让你赊着？这是什么地儿啊？你在别的地方吃饭，你可以不给钱，在这儿蹦子儿不能少。你谁呀？我是他男人。对，不是寡妇吗？谁寡妇？我是他男人，我再给你说一遍，啊？你吃饭不给钱，你还有理由？你白吃白喝，还占老娘便宜呀？我呸！ 你男人没一个好东西。行了，住嘴！还有你，成天东逛西逛，像个什么呀？你以为你是个人了？我告诉你，以后老娘的事你少管。你是贱人！我干嘛？干嘛？我抽你！来，打！我真打了！打！打呀你！我真打了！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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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哎呦，还穿着个官衣儿啊！我有公务在身，铲子公务，吃饭给钱，拿钱来。不给怎么着了？不给。不给你就离不开这儿。这人火气好大呀！啊，你要好好说话，我会给。你这么说话。 吹，我不给你放屁去吧！吃饭给钱，天经地义，跟说什么话有什么关系？我不跟你怎么着吧？你离开这试试，你试试。啊？你谁呀？我谁？叫什么呀？我姓刘，名爹，全称刘爹，大伙儿平常都叫我爹。 叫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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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嘿，来这套，说来荤的素的，哟，来劲儿了，还想吃荤的素的啊？先陪你来点素的。哎，我告诉你们啊，你们谁也别帮手。好，大哥打得好。 不给，我不给，好，算老子请你了。不给，我还不要了。但是，我还得请你吃点儿。嗯，呸！好吃吗？小兔崽子！完！
不是说好的玩素的吗？你怎么上荤的了？你杀我可以，但不可以羞辱我。嗯，还像个男人。 去疗伤。这几天呐，千万别着水。大夫，啊，大秦的律法你是知道的，能不说出去吗？哎呀，他是套马车时受的伤，您说我净给他看病了。 我能不说吗？有道理。兄弟，起来吧，死不了。 季哥，不打不相识。刘季，萧何大人请你去一趟。不是，没说。去了你就知道了。萧大人找我，不是请我吃饭吗？ 萧大人，请你吃饭。哦，那我先去。你先吃着。别碰我！这，哎呦喂！啊！说，是谁把你弄伤的？没有谁。 是我自己不小心，套马车时弄伤的。大人，大夫到了，你去看看他到底是不是刀伤。大人，没错，的确是刀伤。身为县衙车丞，私自与人殴斗。 你不知道这是触犯刑律的吗？说，同伙是谁？是不是刘季？刘季是谁啊？说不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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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说不认罪！认罚！ 但这与刘季无关。我是这个大狱的议员，实话告诉你吧，隔壁牢房正在审讯夏侯婴，你们俩谁死谁活我没兴趣，也不是我能决定的，大秦的法律说了算。说，夏侯婴是怎么受的伤？ 动刀格斗，按照大秦的法令，是罚作鬼心、欺瞒官府，那罪可就不轻了。哎，我没隐瞒。承认格斗、罚作鬼心、欺瞒官府，那就是死罪了。
没隐瞒啊，真没格斗啊！夏侯婴已经招了，他可以活。你说不说都没什么意义，我照样可以罚你。你明白这个意思吗？夏侯婴，听着耳熟不认识啊！ 私自格斗的案子怎么样了？两名案犯无意开口。夏侯婴是县令的车程，如果判了他，县令脸上也无光，还是从轻发落吧。这不太好办，万一上峰追究下来，再下不好交代。 哎，刘进，你怎么不坐呀？我哪坐得下呀？让曹大人给我打的屁股都烂了。<笑>哎，你应该敬曹大人一口啊！哎，你们这次能活着出来，全仗着曹大人了啊！快快快，来来来来，曹大人，谢谢谢谢。哎，不要谢我，是你们俩口硬啊，不然的话，想帮你都没法帮了。<笑>哎，夏侯婴，这是兄弟。 硬汉，硬汉，硬汉！哥哥，你才是硬汉呢！我敬你，我敬你。你们俩是应该喝一口啊，喝了这口酒啊，以前的事儿就烟消云散了，以后谁也不准再打了啊！肖大人，您放心，我们绝对不会再打了。不打了，成兄弟了，是不是？各位好吃好喝啊，有什么想吃的，尽管说。是，尽管说，到家了。想什么？ 你们见不着你，愣着干嘛？先来拿菜，先吃着。啊，小磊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好。嗯。No。 自己家，自己家啊！哟，肖大人请你吃两天饭回来了。嗯，饭他不抢，他请我解痒。
谁挨打了吗？哎，啊啊！太大了！哎，好解呀！啊啊啊啊！好解痒啊！哎呦，我这是……哎呦，吓着了！怎么？哎呦，哎！你说这老四？天呀！哎呦！哎，哎，继哥，要吹丧去啊？这回不是，是个乔迁喜事。村里来新人了，来了一个有钱人，从山东来的，一大家子人的。看看去，走。这家给你几个钱啊？就给三个。啊啊！家大人跟你五个你都不干，仨你就干啊？那是个老财主，抠门呗，我怎么办？你看到那儿我怎么折腾？我就说是嘛。杨大人、李张大人，各一千钱。李大人里边请。哎，赵大人，你看看。哎，肖大人，肖大人，王大人2000钱。哎，刘季，好好。刘季，你怎么来了？来来来，这不是乔迁之喜吗？凑这个热闹可是要花钱的。多少钱？1000钱方可入席。1000钱啊！刘季10000钱。哎呀，大爷大爷大爷，刘季10000钱，刘季刘大人10000钱。里边请，里边请。来，里边请啊！哎，李子来了，刘大人，里边请。啊，来，请，啊，请，请，哎，这个上头的，刘大人，里边请，里边请。哦，真来了，里边请。哎，好，哎，里边请，恭喜恭喜啊！各位乡亲，我等从善府迁居到贵宝地，叨扰了。今日特设下酒宴，一来呢是拜会一下我们的父母官，尤其是感谢萧何大人专程前来；二来呢要结识一下众乡邻。日后肯定还有事麻烦诸位，请诸位多多的包涵。老夫呢，这里先敬各位。干！啊，干干干！大家尽兴吧。第泗水亭的亭长，区区一个亭长居然公万钱。太公，他也算一个豪杰吧，是我的一个朋友啊，人嘛还不坏啊，有时做事还很仗义。不过钱嘛就算了吧。来来，哎，刘姐啊，等等，这位医师，老夫谢你多谢捧场。啊，我是泗水亭的亭长，叫刘季，以后你有什么事情吩咐。不敢不敢，刚才这个萧大人说了，
您是他的挚友，以后还得多多关照啊。哎，客气客气。既然喝，就干，喝喝。行。坐坐坐坐，坐坐坐坐坐。太公，来来来，放这儿。小妖，刘进，给我坐。谁让你在这撒尿的？说你呢？你谁呀？你是谁呀？连我你都不知道？泗水亭亭长刘进。你们这儿的人都这么不懂规矩啊？你们家小姐在吗？你问这干什么？她长得好看吗？我还是光棍的。长得特别丑，又胖又矮，而且特别蠢，容易受骗。真的假的？跟你一样。不能进，不能进，不能进，说了不能进了，不能进。小蛋儿，啊啊，闹事儿呢这是。哎，这事儿交给我，你们都别管。是我，不能进。不能进！不能进！把人给我抢进来！干嘛呀？来，干嘛呀？这是干嘛呀？你干嘛？干嘛呀？抢人的过来！抢什么人啊？定亲的人呢？什么定亲的人？哟，还拿着家伙，来，往这儿来，往这儿来！来！干嘛呀？我是喝酒的家伙。喝什么酒啊？你们家聘礼都收了，说跑就跑啊？谁聘礼收了？怎么回事？慢慢说不行啊？一年前我们下的聘礼，聘金都收了，到了娶亲的时候人没了，跑了。钱给你没？钱还你没有？还了。还了不就结了吗？这事儿我们不要钱，我们要的是人。没人？哪有人呢？干嘛呀？都该干干嘛干嘛去。不是，你是干什么的？连我是谁你都不知道，你猜猜。我猜不着。连我是谁你都猜不着，还敢跑这儿闹事儿来？我是刘进。刘进，
我们还真不知道这刘季。刘季，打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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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六爷，六爷，我想问问，确实你跟他定了亲了？废话，他确实是答应了这门亲事，是吗？没答应，我们来干嘛了？哦，这个好像……哎，这么着，我先请兄弟们喝杯酒，然后咱们再议。喝他娘的什么酒啊？谁跟他喝酒啊？打打！打我交出人来！打打这个刘季！住手！快跟上！谁打我大哥？谁敢打我大哥？住手！哎，他们来人了！打打！这大哥呀！这这这！相识，你说他这是？哎，吕公啊，我不跟您说过了吗？刘季这个人仗义，啊，您要在这儿常住，把他围好了，没有坏处的。哎，是是。哎，可是无端的他得罪了我的仇家，这引火烧身，这人情怎么还呢？吕公啊，他一来冲您，二来冲这些人不会说话，我们本地人见不得外人在这儿胡打乱闹。刘季这个人啊。光棍一条，软硬不吃，敢做敢当。您放心，这事儿有他替您管了，您就把心放在肚子里吧啊！来来来来，喝酒，咱们喝酒。来来来来，好。你瞧瞧，你非跟我犟，把婚退了，弄得全家是背井离乡，这下可倒好，人家追来了吧？父亲，你就别说姐姐了，这不把人都打跑了吗？这不更糟了吗？现在不仅是退了人家的婚，还逮了人家的人，这地儿啊，没法待了。难道咱真的要再跑吗？不跑能行吗？哎，你不是认得县太老爷吗？那能管得了一时，管不了一世啊。再说这事儿咱们确实理亏，收了人家聘礼，又跟人家退了婚，确实人家下不了台啊。您不是跟萧大人也很熟吗？哎呀，喝了几回酒能算熟吗？再说了，真有事儿了，人家还不一定管不管呢。今天那个当地的亭长不是也帮我们出手了吗？哎，那就更谈不上什么交情了。咱们今天运气好，人家管咱们了，下回人家还能来吗？今天这个亭长人倒是不错，我是没瞧见，听下人讲是位豪杰。豪杰不豪杰我不知道，不过还算是一条汉子。哎，你见过？见过。在哪儿？后院。哎，行了行了，你就别说那么多了。他再英雄豪杰的，他能管得了咱们家的平安吗？啊！你说这怎么办？哎呀，别废话，明天搬走。啊！搬来搬去，逃到什么时候才是个头啊？哎，你还有脸问我？这不都是你吗？这不嫁那不嫁，谁家的闺女像你似的，弄得全家是颠沛流离，不都是为了你吗？好，我嫁。你嫁？我嫁。你早说，何至于大家折腾这一通啊？我要嫁的是泗水亭长刘季。你说这孩子Thank you.
事儿。嗨，刘季啊，怎么也没有想到吕太公能把你给看上啊？是，你这是走了什么运了啊？不管怎么说，我也算半个媒人。这给你拿着。嗯，小点，这可舍不得。哎，拿着，办事总要用钱嘛，拿着。那我就谢了。嗨，不用那么客气。另外，既然是媒人嘛，我总得嘱咐你几句话。啊，吕太公也算个有地位的人，吕家也是个大户人家啊。跟吕家联姻，可能是对你生活的变化挺大，以后也应该改一改自己的习性了。跟那些个兄弟，尤其是那些鸡鸣狗盗之徒、打家劫舍之辈，离他们远一点。成家了嘛，要想一想立业。虽然李家的千金到你那儿不一定过得上富足的生活，但是总得让人过一点安心的日子呀。是，啊，换个活法，想一想以后自己的路怎么走，日子怎么过，干点大事儿吧。还有事吗？没了，就这些。哟，好，那我就先回了。好好。小点儿。啊。还有个事儿得求你。说。您能借我试衣服吗？借衣服干嘛呀？结婚那天穿，我来不及。什么叫来不及呀？我还不知道你，你根本就没有。好吧，我让我的夫人准备一下。谢谢谢谢谢谢。好啊，哎，走了，哎哎，走，小太太，哎，瞧瞧瞧瞧啊！咱们中央里的老光棍们今天是都聚齐了。哎，黄土都埋了一半了，四十大几的人了，到现在连个女人都没有，哎，真寒碜。不过，季哥有可能要给大家带一好头。我听说，村里都在议论，说吕家要把他的闺女许配给大哥。别胡说了，行了吧，阎罗王，那是你没女人，咱季哥是谁呀？季哥多风流啊！这女人就一直没断过。哎，季哥，你给咱哥几个说说，你真要娶吕家大小姐？不知道。大哥，我问一句不该问的话，那曹氏今后怎么办？哥几个，我是后来的，我想问问，这曹氏人到底怎么样？那还用说，仗义。那几个要娶姓吕的，你们没一个拦着，反而都这么得意，这仁义不仁义啊？哎，关你屁事儿啊！滚一边去！冲你这个德行！他娘的，以后不跟你一起喝酒了，不喝就不喝。这干嘛呢？啊，你怎么着？干嘛呢？干嘛呢？吃不吃饭啊？啊，听大哥的，兄弟啊，我说你啊，跟弟兄待的时间短，有好多事儿啊你不知道。曹氏那个小酒馆啊，是他那个死鬼男人给撑起来的。他死的时候呢，曹氏是眼泪汪汪的发着毒誓，要说终身不在家。大哥，
你到底想娶谁呀？是啊，是啊，大哥，你想娶谁啊？你想娶？说个话，娶谁呀、啊，大哥？实话实说，曹氏跟我这么多年了，对我很好，还为我生了个娃。按说，我应该娶她，而且我也早想娶她。可是她就是不干。没办法，我浪荡江湖都半辈子，我不能总这么浪荡下去。娶姓吕的，我娶定了。人不难看，又是个大户人家，还怎么着？我娶定了。就是就是，季哥这决定对啊！那家门槛高，你想想，把吕大小姐那娶回了家，这将来出门，季哥有面子。咱们哥们儿也有面子、啊，行行行，喝酒，喝酒，喝酒，来来，别谈这个了，这事儿就这么定了。另外，我得拜托哥几个，看你们这破鸡窿的样子，人是个大户人家，等我娶亲的时候都穿好点，给我抬点面子，好不好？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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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哥，来来来，来，绝对给你露脸，都露脸。这个破家你待得住吗？比我想象的要好。来，来，让我好好看看你。要什么出？